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开箱的是这个，它里面是一个户外便携的净水器，我们打开看看。哎，打开了，你看是这样，是 Outdoor Survival Water Filter Straw。这里面有它的一个标签，你看有它的这个型号，品牌 KS 应该是白牌的奥卫净水，然后这个名称 KS8612，生产厂家宝石康有限公司，这个，然后尺寸3×21.5，净水速度，净重。滤芯的寿命是1500毫升，然后有效期是如果不拆封的话是5年，拆封的话好像就根据时间是3年，然后净水量就是这1500毫升嘛，1500升就是说这也要看你的水质，就是如果水质差的话，就是就会短一点，水质好的话就会净水多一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打开看看，这边就没有什么，这后面还有它的一些使用的说明吧，就可以加净水袋，也可以加，你看户外的使用说明，这里就可以直吸，也可以加这个瓶子罐，还可以就是说接这些接水袋，然后这么过滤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打开看看。然后是里面是什么样？应该是一个是这种，就是这个净水器，然后它应该还有个水袋吗？没有，连个水袋都不赠。这个只有个吸管加上个这个，然后可以这样，然后挂在那上面。这个它这里是，你看，它这里是可以旋转到那种普通的那种瓶子上的，就是这个，里面是看着像一些过滤绳一样的东西。然后这边你就可以吸，然后这个可以便捷的挂在包上。爸爸，我也想要。来给你挂上，就这样夹上就行。好，然后这样就弄上了。接下来我们接上瓶子试试，这个应该说是没什么技术含量的这儿有这种瓶子，你看，就是这种，这就是矿泉水瓶吧。然后我看能不能拧上这个它还挑瓶子呢，你看这个瓶子它是拧不上的，是可口可乐的那种瓶子能拧上吗？我看家里有没有可乐瓶了，找个可口可乐的瓶子看能不能拧上。有，有了，那个没喝，还没有。我来拧。先打开吗？对。那可以拧试试。你看能不能拧上这个可乐瓶？可以。可以吗？可以。这可乐瓶是可以的，可口可乐的瓶子，你看这个是可以的。就是说这个还要备好可口可乐，或者是如果你在户外没有这个了，然后就用这个可乐瓶就行了。就是说它不同的瓶子这种是不一样的，你看。是吧？这就是在户外大的便利了，是吧？这可以干什么？这个就是说用这个过滤水可以。
我还得从这个拧上干嘛？对呀，就是你用这个拧上就可以过滤水了嘛。过滤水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如果户外因为你买不到干净的水啊，或者是那个，就可以用这个去过滤。还可以这样吗？对呀，就是这样。看好，它这个就是说，本来它还应该是送一个净水袋来，但是它这个并没有，还有一个针管儿，它这个里面就并没有，所以说还是比较，怎么说，比较，比跟我想象的不一样，可能是它漏了。它这个 C1是干嘛的？你别动，对。然后 C1是干嘛的 ？C1是自定义按键，然后这里的话就可以，你看这里就接水袋，然后这里这样插上，这边接水袋就行了，或者是接别的，你看这样就把这根管子给插上，就可以直接这样吸，或者是怎么样。这管子还挺软的，也没有什么味道。好，本次开箱就到这儿了，它就是少了那个水袋，还有针管进行反。